而庆祝故宫南院开馆，国立故宫博物院和中华邮政合作，明天将会首度的发行开馆首展邮票。这次发行邮票是一组三枚，以及小权章一张，面值分别是5块钱、10元，还有12元各一枚，以及小权章一张，共特选了4件展品为题材，包括有清朝乾隆的右旋白螺、印度瓶口双柄盖碗，还有清科斯御制三星图颂并工绘图，以及范藏文科写的龙藏经入选。